刚才啊，我问我女儿还有什么症状，因为突然就发现她考试考完了，有个外地人找她了，或者飞姐找她了，我问她还有什么症状，她说还有那个喉咙痛喉咙痛是那个，还咳嗽了，还是肺底旋转出来的啊，肺底旋转出来，肺底旋转的那个缝缝大了。有点摩擦过去的摩擦的是个，我们平时的话感觉就摩擦在表面，它实际上是那个肺底旋转的时候，形成的缝从摩擦的时候，也摩擦到喉咙里边了摩擦到喉咙里边，那就发过气的时候就有咳嗽喉咙痛他现在知道了，现在就不用动，我从那个肺部不用动，还没放学呢，还没到我这里呢，有个什么信息等到明天下午3点钟才开始说完以后呢，砰一下子肺里先飞走了先飞走了要的话明天下午3点以后然后呢，那个12号那天呢，12号下午4点多钟开始。接下来几个小时，不用找，在飞机里边也临排也排不了他们知道了，点点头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，不来找了，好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。